球场上发生了一件奇怪的事情，一位面目苍白的老人提枪快速走来，瞬间热闹的气氛变得安静下来，所有人不约而同地看向了他。眼看老人离人群越来越近，强哥见势不妙，慌忙上前阻止。老人本是小镇上善良的铁匠，当看到自己手里的枪时，也露出一脸不知所措的表情。起初的强哥以为是他喝醉酒导致，可没想到的是，大爷非但没能听进去，反而把枪口对准了他。眼见情况危急，强哥急忙掏枪，在大爷开火之前直接将其击毙。这一幕吓坏了在场的观众，而热闹的球赛也戛然而止。事后法医前来鉴定，但奇怪的是，他们从血液中并未发现任何异常。这时家属找来，听到结果后直接扇了强哥一巴掌，然后愤然离去。要知道，如果强哥当时不开枪，躺在停尸房的可能就是自己。然而小镇在这天并没有像往常一样平静。第二天，警局就接到电话，小镇突发一起纵火案。原来就在昨晚，一个男人将妻儿锁在家中，然后把汽油洒满了整间房子，接着点燃一根火柴，活活烧死了他们。等救援赶到时，却发现火势太大，一时半会无法浇灭。虽然他们及时抓住了凶手，但事态已经无法挽回。看着这个男人，强哥与妻子露出了一脸不可置信的表情。更诡异的是，男人竟当场吹起了口哨。然而小镇的怪事还在继续发生。村民在打猎时偶然发现了一顶降落伞，几人慌忙上前查看，却在降落伞的那头看到了一具飞行员的尸体。没过一会，强哥赶来，经过法医的鉴定，尸体已经躺在这里1周左右。强哥与同伴感到奇怪，死者既然是个飞行员，那坠毁的飞机去了哪里？以往平静的小镇为何会接二连三地发生命案？但眼下他们必须要先找到那架失踪的飞机。带着好奇，两人跟着听到动静的村民来到了附近最大的食用水库里寻找线索。果然在深水处发现了飞机的残骸。可让两人奇怪的是，飞机坠毁为什么没有接到军方的通知？带着疑问，两人偶然间来到供水局调查，却在这里发现飞机坠毁的水库正处于被击毙的铁匠家附近。强哥这才发现了不对，水库是全镇唯一的饮用水资源，如果是谁有问题，必须先要关掉水闸防患未然。很快两人就来到了镇长的家里，并督促镇长关掉供水系统，没想到却遭到了他的拒绝。因为目前正当农作物的灌溉季节，如果关掉水闸，整个小镇的家庭都要破产，之后的损失由谁来负责？见镇长根本不听，强哥并没有就此作罢。为了小镇的安全，他们先是来到水库，接着二话不说直接关掉了水闸。待两人返回警局时，队友却在牢房里发现了血迹，而纵火的男人躺在地上一动不动。就当他刚要打开牢门查看时，却被强哥一把制止。随后两人在大门前观察，可下一秒，被关押的犯人突然变成了一头丧尸，吓得2名警察赶紧向上级汇报。可奇怪的是，小镇内不仅电话打不通，而且就连电脑也出现了断网的现象。强哥突然感到哪里不对，于是慌忙拿着手机来到了大街上，但依然没有接收到信号。本该热闹的大街上也瞬间变得空无一人。此时的强哥冥冥中觉得有人在监视他，当他转身查看时，却发现不远处停着一辆陌生的汽车。身为警察的他立马跑了过去，可还没来到跟前，黑色的汽车就莫名其妙地扬长而去。这时旁边的房子内发生动静，强哥听到后慌忙前去查看，没想到这里竟是座停尸房。他小心翼翼地掏出枪走上前，当他掀起白布时，身后却突然出现一个身影，二话不说直接把强哥拍在地上。老头面色惨白，似乎被什么控制着。突然他拿起切割机对准了强哥，好在强哥身手敏捷，趁老头不注意时完成反杀。但就在这时，掉在地上的切割机突然动了起来，眼看即将奔向自己。危急时刻，队友及时赶来，这才保住了强哥的2弟。还没弄明白是怎么回事，晚上强哥回到家中，准备让妻子去娘家躲一阵子。可就在两人收拾行李时，强哥刚一出门，就立马被一群士兵逮捕，然后迅速将两人送进了大巴车内。没过一会，他们就来到一所隔离区，这里关押着镇子里的所有人，接着开始给他们测量体温，凡是不合格的全都被士兵带走。妻子因为怀有身孕没能通过检测，眼看妻子被抓，而强哥本想以警长的身份阻止，可却没有起到一丝作用。紧接着妻子被带进了一座实验室，被关押的全是镇子上的人，而这里的士兵全都戴上了防毒面罩。这时一个身穿防护服的男人走来，二话不说就给他戴上了呼吸机。躺在病床上的全是喝过水源的人，有的甚至已经出现不良反应。就在他们准备进行实验时，隔离区的警报突然响起，只见外面乱作一团，感染者与士兵发生了冲突。随后他们冲破隔离护栏，向着外面就狂奔起来，而实验也被立马叫停。眼看事态严重，他们只能乘坐直升机逃走。另一边，强哥为了拯救妻子，与同伴返回警局，整理好装备就再次前往隔离区。此时的女人被绑在了病床上，无法动弹。偶然间在这里看到了邻居，可还没聊2句，一个男人提着铁叉就走了过来，然后当着他的面送走了邻居。而男人早已神志不清，凡是躺在病床上的人都没能逃过他的钢叉。就在即将对准强哥妻子时，背后突然传来2声枪响，原来是强哥与同事赶来。
两人这才得救。等他们准备逃走时，却发现不远处都是被感染的人，无奈之下只能步行离开小镇。随后在女人的指引下来到了一所农场内，突然一个男人拿着枪走了过来，双方确认过都没有被感染后，准备一起逃出这个小镇。但就在这时，一队士兵也搜寻到了这里，好在强哥及时发现，迅速让几人躲进粮仓。可接下来他们不再逮捕小镇的群众，而是当场解决这些没有被确认的感染者。强哥趁机抓住一个士兵，逼问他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原来水库坠落的飞机上藏着军方实验的病毒，凡是饮用过的人都会被感染，最后只能沦为一头丧尸。强哥这才恍然大悟，躲避过追兵后，几人在天亮之前来到了强哥的家里。就在他们准备收拾东西离开时，妻子却在屋内遭到袭击。强哥在楼下听到动静，于是上楼查看，可刚一进门就看到妻子被绑在板凳上。突然两个感染者将他抓住，危急时刻，强哥奋力一搏，可双拳难敌四手。这时恰巧同事赶来，直接将感染者击毙，然后上前补了几枪。为了躲避身后的危险，男人把车开进了一间无人看守的洗车店，然后惊慌地看向外面，确认过直升机离去后，几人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可还没反应过来，乘坐的汽车却突然移动起来。原来不知道是谁启动了开关，汽车开始缓缓地冲向了前面。看到这种情况，两个女人便惊慌地叫了起来。很快声音就引来了几名感染者，他们不受意识操控，纷纷在洗车房里对车里的几人展开袭击。几人拼命在里面抵抗，可好不容易开出洗车房，突然眼见队友被绳子扯了出去，强哥急忙停车，解决掉剩余的丧尸后，他们来到队友的身旁，但此时他早已没了呼吸，还没来得及悲伤，军方的一颗炮弹直接落在了汽车上。眼看唯一的交通工具被炸毁，他们绝望至极，无奈之下只能步行前去寻找汽车。自从小镇经历过灭顶之灾后，大街上早已空无一人，对于他们来说只剩下恐惧。突然不远处行驶来一辆汽车，强哥顿感不安，慌忙举枪对准了赶来的汽车。这时队友在汽车内找到了爆胎钉，他急忙扑在了地上。当车辆经过时，却在不远处直接翻车。两人快速赶去查看，并在车里抓到一个军方的老头。从他的口中得知，那架坠毁的飞机就是导致小镇被感染的源头。原来飞机上载着一种生化病毒，本来要运送到基地内，结果却坠毁在小镇的水库里。整座小镇的居民因为饮用水源，这才导致出现变异，于是病毒就开始在这里传播。他们本想将这里隔绝起来，但却不曾想被感染的人在一天内全都失去了理智。眼见事件无法挽回，军方只能对小镇展开屠戮。就在强哥准备再次问下去时，一声枪响直接将老头击毙。没想到开枪的竟是旁边的队友。强哥意识到不对，觉得他已经被病毒感染，无奈之下只能带着妻子与他分道扬镳。可队友根本不打算放过两人，随后三人便去而复返，准备再次回到小镇。但路途中强哥发现队友没有被完全感染，至少还记得曾经一起执行任务。强哥放下了戒备，三人再次上路，还是准备逃离小镇。但刚来到出口，就发现前方早已被军方控制。队友自知时日不多，于是决定掩护强哥逃出小镇。果然他刚一露头就被乱枪击毙。随后强哥带着妻子成功逃走。接着两人来到一座废弃的加油站，并在这里发现了军方的秘密。原来所谓的隔离，就是先把居民们控制起来，然后一次性解决。看清这惨无人道的计划，强哥露出了悲伤的表情。没想到就因为他们的一次失误，导致整座小镇被执行屠戮。但事已至此，他现在只想带着妻子逃离小镇。两人在搜索物资时，无意间发现了一个对讲机，此时里面传出倒计时的命令。强哥听到后并不知道命令代表着什么意思。随后两人来到一辆卡车前，就在他们准备驾车离去时，头顶的灯光突然亮了起来，一名持枪的男人突然出现，二话不说打碎窗口，对着卡车就展开了射击。强哥本想转身上车，却不曾想被一名感染者抓住了脚腕。这时持枪的男人来到车上，妻子趁其不备直接开了一枪。为了赶紧与妻子会合，强哥拼尽全力，但两人实力悬殊，无奈之下，他迅速点燃旁边的油桶，下一秒感染者就被点着。解决掉他们后，强哥迅速启动汽车，没想到对讲机里却突然传来倒计时。两人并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，只能拼命地踩下油门赶路。很快一朵蘑菇云冉冉升空，下一秒余波就追了上来。好在距离过远，两人成功的躲避了危险。看着不远处的灾难，强哥紧紧地握住了妻子的手，瞬间整座小镇就不复存在。而强哥与妻子真的逃了出去吗？影片至此结束。